解决你内心里面对学校的疑问了，那你们希望学生会作为学生的什么？好，立法技术，我来讲吧。我们要下面有一填是按这个下面，对，上面是对。哦。好。合议制是什么意思？有人知道吗？说，你知道吗？什么叫合议制？合议制，一般来讲，在民主法治的社会里面，机关分两种，所谓的公务机关，或者是你常听到什么行政院啊、立法院啊，或者是学生议会、学生会，就是两种，一种就叫首长制，首长制是什么？就类似总统。应该说行政院长，还有各部会首长，也许他会开会，也许学生会不会开行政会议，但是最后还是由会长裁决，因为是会长负责。大家只是提供意见，合议制不一样。合议制就像学生议会一样，每个议员的权利都是平等的，议长只是负责主持会议，议长没有比议员还大，大家是借由讨论。多数决产生意见，不是像行政单位一样，会长做最后决定，议长没有资格做最后决定，议长只有在议会大会做出决定之后宣布这个决定，这个大会的决定是多数决，议长在必要的时候也顶多只有1票，可以理解吗？合议制就会在这里。所以为什么民主社会大家都用合议制，像立法院？台东县议会来作为一个立法的讨论，这就是民主，大家选出来自己选区的议员，自己选区的立委，然后大家来讨论，就跟系上一样。好，它是一个代议制的概念，那这就更细了，不讲。再是，在立法上面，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件事，就是所谓的法律位阶，这很重要。当然套用在国家，就是我们以前可能读过什么宪法、法律、命令，可是，在学生会最高的就是学校的法规。当然，学校法规上面还有一层叫大学法，叫做国家的法规，但我就不讲那么高了。学校的法规、学生会的法规、行政命令，所以行政命令就是行政中心他讲要怎么做，它就算是一个命令，也许只是口头。而学生会的法规就必须通过议会。学生会法规绝对比行政中心所讲出来的比会长讲出来的任何一句话都还要大。只要是议会的决议，行政中心就必须接受。当然，它要通过一定的程序。好，那学校法规，这个东西我们等下再讲。学校法规是更大，所以学校法规它必须要透过一些方式才能改变。好，那提案审议。通常议会的审议方式就是这两种，比如说会长提出一种，议员提出之后送到大会去审议。在监督，议会要如何监督学生会？讲多久？半个小时，我问那个。3个，第一个咨询权最重要，第2个人事同意权，现在没有，对不对？有。第3个监察权。我先从最不常见的开始说起。何谓监察权？监察权包含这3个：纠正、纠举跟弹劾。一般来讲，当我们在遇到学生会做错一件事的时候，议会可以通过一个决议。但我知道好像议会现在没有这个办法，就是详列，对，没有详列监察权的行使方式，但其实这应该要立法，这样才能确定程序是什么。何谓纠正？学生会做错，行政单位做错什么事，纠正他这件事。如果纠正后他还没有改，那我就纠举。纠举就是把那个人抓出来，纠正举报，那个人抓出来是谁？我当初说这件事要改，你没有改，那哪一个人出来道歉？
这叫纠举，对人，纠正对事，弹劾就是最严重。我都纠正你这件事了，纠举你这个人了，你还没办法改，弹劾，那你就不要做了，就这样，弹劾他。这就是监察权。那台湾的监察权行使是在监察院，不在立法院。但是如果是在美国啊或欧洲一些三权分立的国家，监察权都是立法单位在行使，状况不太一样。好，那我再讲回来，人事同意权，那当然很简单啊，就是部长怎么样同意。在学生会，其实人事同意权作用并不大，原因是因为他愿意来当，大家都很高兴。可是接下来我要讲才重点，咨询权。我必须要先告诉大家一个概念，你有使用过咨询权吗？有。这个咨询权就是我接下来要讲的互动关系。学生会跟学生议会互动该是怎么样？但在讲这之前，我必须要建议大家一件事情：你们认为台湾的，其实是中华民国殖民政府，台湾政府的交通部部长叶匡时啊，以前有中山老师，他要向全台湾人民的交通负责，还是要向行政院长的交通政策，或是马英九的交通政策负责？哪一天交通部长没有建好桃园机场捷运，或没有建好台东的一些交通，你不要怪他，因为他不用向你负责。这个概念是严重的错误。民主国家，政府的作为应当向谁负责？人民啊，不然叫民主干嘛啊？那我们干脆全部大家都回北韩好了啊，只要向金正恩负责就好了。为什么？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受到太多年的儒化教育啊。所有的大学生追求知识，在追求知识的殿堂里面，大学生都没有民主该有的样子。那他怎么可能会去在意这个社会现在到底变成什么样？那如果连所谓的高知识分子、国立大学的大学生都不在意社会变成怎么样，你以为台湾接下来还能怎么样？哪一天你说不定就发现 Facebook 不能用，被封锁。哪一天你就突然发现走在路上就被一台车子撞到，然后那台车子你也不知道是谁。有一天发现你家突然被画一个大叉叉，然后你回家没地方住。台东就发生了，住了几十年的房子要被拆掉了。我们的伟大的校友河南网，携带中国大量资本，把台东一堆土地买掉。以后你都要向河南王跪说：“我是你学弟啊，你没让我租外面的房子啊。”所以，咨询权应该是要问的是，应该是要让学生会的人知道，他们在使用学生会费，他们在施展学生会的政策，不管是办一个活动好，还是争取一个权益好，他们该负责的对象是全校学生。那当然，全校东大有4000多位学生，不可能完全负责，所以选出来大家议员代议制。所以咨询权就是各部部长及其学生会正副会长向议员负责，也就是向全校学生负责，这就是咨询权。如果今天会长、副会长没有这样的概念，他一直认为，就像你们刚刚认为说，部长向我负责就好啦，那议会干什么？对不对？议会干嘛？所以你们该要有的概念是，部长接受你们的咨询，就等于是在接受全校，或是你们系上学生的咨询，因为你们代表你们系上的学生，可以理解吗？这就是咨询权。好，互动关系，
议会会接触到学生代表？一半是我们，一半是他们。啊？我们一半是我们学生代表，一半是他们学生代表。OK， 怎么运作？就像一些是两个嘛，然后一个是我们，一个他们，然后我们会跟毕业社长我们讨论，大概讨论这样，每一次开会的状况。可是做的不太好，并不是大家会对这件事。行政单位有权利部，有权利部，那权利部在做什么？权利部是就在拿赞助，那个是那个特约商店，就是拿赞助。原本都是特约商店跟赞助有什么不一样？有点像，对啊，有什么不一样？浪费时间。那还是有一点点那个。我知道，你学工种还会有什么？学生代表，那个概念是什么？那个概念就是一个学校里面它有3大主题。郑杰知道我讲课喜欢走来走去，我今天都不走来走去了，对不对？因为太热了。我在写什么？学校里面就是这3大主题，没有第4个。行政单位、学务处、总务处、教务处、巴拉巴拉场所。学术单位6月，大概6月，4月。我们3月。3月，我在说，热昏了。3月，对。人文学院、师范学院跟那个理工学院，然后学生。所以所有学校的各种大小事情，在大学自治这个权限下，我们就必须要透过各种会议，校务会议、总务会议、教务会议，或是巴拉巴拉什么会议。各位不要误会一件事，我们以前都会觉得说，今天有关学生的事情，我们应该学务长做决定。错，大部分学生的事情都必须通过学务会议。学务长能做决定的时候，也是依据学务会议通过的法规去做依法行政，依法做这件事情。所以学校里面各级会议就是决定学校大小事情，而这各级会议里面一定会有3种的代表。老师的代表，或是行政单位可能教职员的代表，还有一个就是学生代表。而作为一个学生代表，就像我刚刚讲，学校的法律是最高位阶，而很多学校的法律都会影响到学生会的运作方式。这时候学生代表就必须要去了解、知道学校法规到底是什么。而实质上，你们能影响学校的就是这个学生代表。不管是在大学法保障你们的校务会议有1/10以上的代表，还是各级会议的代表，你们一定要清楚的知道如何让学生代表团结起来。可能有些提案不喜欢，可能有些你们想要提案，而能够真正影响全校学生的，也就是这些学生代表。如果你想要争取权益，那你就必须理解学生代表他是怎么样做事。好，很明显的，刚刚他讲没有在做。其实学生代表做事很简单，你们该去想的是，当学生一有意见的时候，如果你是身为学生代表，我不知道你是哪个会议，但是我希望你们可以了解到，学生提的意见，你们可以很快速的理解他的意见可以经由哪些会议去做改变。如果作为一个学生代表，连这个东西都没办法了解或理解，那你们当然什么事都做不了，你们只能空谈了。那能做到这2件事情，那能做到这件事情要怎么做？好，我先跟各位讲，如果你选上了校务会议，不要校务会有点大，教务会议的学生代表，拜托你去看最近1年的教务会议的会议记录，线上或者是直接跟教务处来一定。
接下来去看一下有关教务处的相关法规，全部都看过一遍。当你能够都看过一遍，而且都大概理解，当学生一有问题出现的时候，你就马上知道这个跟教务会议有关系，会透过提案去做改变。各位一定要记得，真正能够帮助学生、未来的学生、现在的学生权益上面的维护或是改变，只有一个方法，就是提案到相关会议上面，并且获得通过。当他能做到这件事情的时候，接下来每一届就无后顾之忧，而不是口头上面。为什么医术 BOT 宿舍会搞成这样？就是因为学校一天到晚都是口头跟他拖啊，然后拖到最后不行了，才跟他好好开会，大家签约，决定几月几号你要搬进去。那一开始就有人那么做了，但学校那时候为了要省那几亿，就一直拖。那学生呢？最痛苦的是谁？这边有人是人文学院的吗？什么系？音乐系。最痛苦的是音乐系，音乐系没来。他作为一个议员，他也不知道他要干什么。所以今天各位愿意来，我非常高兴。虽然我一直在抱怨很热，但我还是愿意继续讲，因为我知道大家跟我一样热。虽然没有胖的人都很热啊，对，但是我必须讲的是说，如果你们愿意今天来了解，我相信未来你们可以看得到更多这所学校的荒谬的问题，而不是只会抱怨，只会上靠北东大，有什么用？音乐系整天在抱怨说，医术为什么不让他继续住更便宜的？为什么要回归学校？搞那么麻烦？他根本就不了解医术的状况啊，他根本就不在乎啊。音乐系议员也不会想要知道他能做些什么啊。当你已经作为一个学生议员的时候，你就必须要了解到你有你的责任，你必须要去了解更多的东西，否则你在浪费你的时间。我常会跟这个学生会伙伴讲说，一个月开一次会，一个月开一次会，你说我们一个好对，一个月下来，一次大概几个小时？2个小时。好，你们大概要开9次的会，至少。9次的会是多少？是可能长的话4、5个小时，短的话3个小时。我们平均抓4个小时，9次36，再加上一些有的没有的，可能像今天这样议会的活动，算40个小时。40个小时是多少钱？是4500。1个小时最低薪资是110，你花了4500，结果你什么都没有。当然，也有的人说啊，我就从头到尾都不出席议会就好了，我就不用花这些时间了。我觉得讲这种话的人要感到羞耻。这种话的人就好像突然有个立法委员跳出来说，啊，我又不用出席立法院啊，反正也没人会知道啊，你也不知道你家选区立委叫什么名字啊，你可能也不知道你家选区议员叫什么名字啊，你仔细想想叫什么，你也不知道。可是你就快20岁，或是你已经20岁，你有投票权，你也不在乎。回到我前面讲，不要以为台东大学是很鸟的学校，你就把自己忘记了。台湾的大学生其实只占全台湾人的1/5，有大学学历的或正在就读大学只占1/5，最多是1/4，那扣除掉一些18岁以下。所以我们还是在社会上面的知识分子所认知的知识分子。例如说，你今天干掉报纸头条会写国立大学生杀人，可是假如你今天只是一个高中生，他只会讲一个18岁的少年杀人，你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个差别吗？因为你们身上还有那个国立大学的禁锢在，你们所说的话或是你们所做的事情，
会被整个社会所在乎、在意，而自然而然就产生出你们的责任。但是今天你们作为一个学生代表或学生议员，你们都没办法认识到自己现在的责任的话，那更遑论出社会。当整个社会的知识分子，就是有能力去思考，或是有能力去辨别是非的人都不存在，这个社会会是怎么样的？对不对？各位最近应该知道最夯的2件事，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一个是死刑嘛，对不对？无聊。现在大家都在情绪上面嘛，去讨论这干嘛？对不对？男女朋友之间在情绪上面还跟人家讲道理，不行，废死刑，不行，不能不废死刑。假如你有曾经交过男女朋友，好坏这句话。好，就然后跟家人好了，情绪在那个气头上面的时候，然后你跟他讲说，不行，我们要思考人权的问题，对吧？就说，关键说人权，哒。所以，当我们在面对一个事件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冷静下来，包含我们在做学生代表、学生议员。各位一定会觉得，我为什么要讲这一段？因为大部分学生遇到一件事情的时候，他第一件事就是抱怨。那跟现在群情激愤说要干掉凶手的人有什么不一样吗？干掉凶手能够有什么帮助吗？我今天不是在讨论要不要废除死刑，有什么帮助啊？没有啊。我们可以去思考是为什么有政结，然后接下来有这个，台湾怎么会变这样？你走在路上都被干掉，你在捷运，你今天面试到一份新的工作，你很开心，你被干掉。为什么这个恐惧只会让你导到杀掉那个凶手，而不会让你导到怎么让台湾不发生这种事情？就是因为我们整天都只会抱怨，只会靠背啊，没有人在解决问题啊，所以你走在路上都会被干掉，都会被割腕，都会被随机杀了，跟你无冤无仇的一样，躺在血泊上面30分钟后死亡。你敢待在这种社会？我有点怕，所以我昨天人还在富士山想，都不太想回来。